今天的天气还算不错，准备开始干活了，开着我的大铲车开始挖沙子吧。哎呀，这么多沙子还不知道挖到什么时候呢。哎呀，挖吧挖吧。哎呀哎呀，哎，这是什么呀？怎么会有一个蛋呀？这么大一个蛋啊，这是什么蛋呀？哇哦，先把它挖到一边，可别把它弄破了。哎呀，先放这吧，再挖挖看还有没有其他的蛋。哎呀，还有两个蛋。哇哦，一共有三个蛋了，这是什么蛋呀？咱们把它挖到这边来吧。哎呀，给它放到一边吧，免得给它搞坏掉了。好了，先放这吧。恐龙呀，这是你的蛋呀。哎呀，我又没给你弄坏的，我只是给你放到这边了。哎呀，你赶紧把你的蛋给收拾走，别耽误我干活了，我还要干活呢。下次你不要再把蛋放到我们这边沙子上了，到时候给你弄坏掉了我可不管。